是够冷的吧？冷也给你挣了钱了，哥哥。把这到家就先把钱上交。这嫌我这几天没挣钱了。那几天现在一天给一天给10块，一天给10块。我说明儿给你挣50去。今儿说给50就挣50啊？啊，哪儿憋回来了？哪憋回来了？挣的。收到工程卡了是吧？不是，给他预备好了。咱够50不？30、40，从哪儿借的呀？借的什么呀？这还有50块，给你。对，60了。啊。这怎么挣那么些个呀？你看看，你管我怎么挣的了？我给你挣了钱就得了呗。给你，你还嫌多了？多了我不给了。不嫌多嫌少呢？还嫌少？不少了。这那么冷的天说给你挣了50就给你挣了50，够牛逼的了。应该再给我500，我这钱又花没了。给你500，我上哪弄去？大冷天，你们一入腊月，我这财务棒都有神。那么你把这500块钱说财人嘛，你要跟你要钱，你这不有吗？我给有没有了？手机有没有？手机给点。对。这个解不过渴了，其实解不过渴了，这家伙，你看这，我一花就是100多，这多少数？这不3数4数？哪啥都是个数？你这他妈财迷我都没开机，你求什么呀？不让求，不让求，没有，你求不着，你不会求，你给我，回手啊！你不会，你给我，给你要500，给你500得了呗。够500吧。嗨，你这个周把皮，这家伙一见到我这很巴。帮老头子挣钱，老太太不扯一手，扯谁的钱？扯别人钱犯法了。给你拿手机，我给你扫500。手机哪儿去了？嘿，这家伙我这是人在家中坐，火拉天上来吗？不是，这家伙这钱平白无故的就叫你扣走500，是吧？这家伙一听说给钱了，你看你跑多快，快点，慢着不给了啊！我告诉你说吧，你给了我这500块钱，踏实他妈5天。踏实5天，知道吗？5天不给你要。100，别付5000了，5000了就麻烦。你别管有没有。你给你买肉去。微信收款500元。痛快了吧？吃肉吃蛋。这回痛快了，给你500得了。550。啊，550得了。这你5天10天1礼拜都光扯一周了吧？呵，你踏实了吧？我也踏实。你也踏实，我也踏实是吧？都踏实。哦，都踏实。是不是啊？大家结好。我要不给钱，咱们今儿个挨顿揍我看。不是挨揍不挨揍，你说的够邪乎的。你天天进钱，小的搂的进钱。哎，过几天没钱了，我给你要。你给我要。那个上班那个1个月，人家扯你那天那号呢，谁不扯你那号啊？是不是啊？真的。是我们按月开支，我们都是。人家你包完到时候那号开支，你怎么扯一周啊？对。女人都是那样。你别扯记着我了。